最近呢，有学员发了一张 CAD 图纸啊，说它这个里面这个图框呢用 X 分解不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啊，选中这个图框用 X 啊，我们输入空格。那么它这里有提示啊，确实是分解不了。然后它告诉我们是外部参照啊，我们先看一下吧。在命令行输入 LI 空格，选择这个图框空格啊，它这里是快参照。然后呢，它下面又告诉我们是外部参照啊。那如果是外部参照的话，我们是没有办法啊直接来用 X 分解的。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啊，其实也非常简单啊，我们只要在命令行输入 XR 空格啊，进入我们的一个外部参照的一个选项版。那么这个大家注意啊，因为有些同学啊，可能这个版本或是用的安装的天正，那么你输入这个 XR 呢，那可能对吧，这不是这个界面啊，所以我们最好输入一个全称啊，叫 XREF 啊 ，EF 这是它的全称啊，我们可以试一下 XREF 好，然后空格啊，同样的可以打开这个界面。到这个界面之后呢，啊，我们直接找到这个外部参照对象，对吧？这个是图纸，这个是外部参照啊。我们直接找到之后选中啊，鼠标左键点击选中，右击鼠标，然后点击这里有个绑定，点击绑定之后呢，再点击确定。那么这样它就有变化了啊。现在你会发现，哎，这个参照文件它不见了，对吧？我们现在把这个界面给它关闭掉。那现在我们会发现这个图啊，它这个颜色都变了，对吧？啊，它现在就由一个外部参照对象变成了一个内部块。这个时候我再用 X 就可以去分解了，对吧？所以啊，这个就是如果是我们 CAD 图纸当中有一些外部参照的话，我们该怎么去把它分解掉呢？那么这个方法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那有一些情况啊，可能是它无法绑定，像我们刚刚讲啊，直接选中右击鼠标点绑定就行。但是有些情况它绑定不了的话，该怎么办呢？啊，我们之前的课程其实讲过啊，大家关注我之后呢，去搜索一下我前面发过的课程就可以了。